这个检录仪啊，绝对不是越贵的越好。今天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精度到底有多高。来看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它是有一个非常非常小的一个砂岩，我们把这个检录仪放到这里，大家看没？立刻就出来了啊！我放这边看，手不响，放这边也不响，但这里它就响了啊！放这里它就响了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个洞到底有多大。拿这个洗洁精，直接是纯的洗洁精啊，挤出来，然后挤到这个上面，我们看一下能不能找到这个洞。哦，在这里，看没有？像这么小的一个砂岩，加一次氟，玩2年时间啊，加一次氟2年时间。那么也能被咱们这个检录仪轻松捕捉到。还是老规矩啊，在我这里下单的送空调维修资料，收货之后给我发信息。